哎，这是传说中的那一把匕首。欢迎，这里是廉价狼的民事游戏频道。不管你是狼兄弟还是纯 A 友，你们好啊！首先，我要先来感谢一位观众朋友，一位在我频道开设以来第一位，也是目前唯一一位抖内本频道的朋友杰成，感谢你。还有我在本片留言区置顶有留话给你哦，是我真心真意、全心全意、鞠躬尽瘁的发自心底来感谢啊！啊哈，哈哈。怎样？你怀疑哦？好了，为了拯救女儿，这是不得已的，我们只好去找夫人玩了。哦，去，还真的来了。夫人，不要急嘛，我们先培养一下感情嘛。Later。夫人，夫人。西兰啊，连女儿都来，就说一次那么多狗吃不消啊！说住！抓紧前方啊！How's it feel？ 不是很好，应该吸另外一个地方会比较好。Sisters, come get up。不是啊，你是要找几个人来吸我另一个地方也只有一只。No God！ 而且我这边有个窗户是打开的。靠，他不敢过来。为什么这边有？你是哪来的？夫人，不要追这么凶啊！而且你怎么还坏掉了？哦，夫人追我追到连裙子都脱了是怎样？这么饥渴，啊你唔贪啦？你一定每次都要这样吓人吗？喂，夫人，按错，快，这个，啊，碎了。睡呀！这边有洞！刚刚拿到的是欢乐面具，欢乐在哪？我开窗啊门哈！啊，那不是窗啊门！你猴行多到那个啦，这要怎么打开呀、啊？我靠，你吸不到中切的。Oh hell no！ 小博，我怎样都可以，我怎样都可以。啊！我丢过。看谁狩猎谁！干啥？打脸呐、啊！什么叫打脸 ？No, it's a lie. 打脸呐、啊！又坏掉了，夫人拍谁哈？给您刀蹦几坑，值钱啊！又可以拿夫人女儿去卖身赚钱了，逼我关门闭了来赚钱，哈哈，钱呐、啊！躯体结晶，骷髅结晶。哎呀！Yes, I can see. 改装了。
然后就又没钱了。他对了，有开锁器来去解当初四环板没办法开的那个抽屉好了。夫人应该不会刚好来房间把我困在这个死路吧？然后呢？为什么夫人你在这里？为什么？为什么？我只是来开一个抽屉而已啊！为了拿个四颗散弹冒这么大的险，夫人，你要过个门弯腰不方便就不用勉强了。那先得右边诺，胖子救我！怎样？我很帅是不是啊 ？Hello， 没反应呢。哇靠！夫人，你的装饰多厚啊，连子弹射在脸上都打不穿。You disgusting outsider！ 啊，那什么鬼东西啊？嘿，我刚才被那个东西砸到头的感觉。哦，那颗球应该就在这边玩吧。哦，冲啊！哦，叮叮咚咚，我不能用手抓着它吗？这样很难推。嘿嘿，哎呦，哎，差一点，差一点。就是这个位置，就是位置。熊啊 ！Nope。Why Why would you do that？ 那所以不能掉到洞里哦。呀！有，哈哈。所以还要再点这一边喽。直接把球放到要放的地方吗？啊！去你的点灯啊！医生的手是怎样？有什么困难哟啊？真的只能左手右手用到老哟、啊！我的球掉下去了，我咧看无啊，甲你断哦！哎呦，中了！绕过来，绕过来！啊，来，你来！耶，呜呼，呜，还有烟火，血红如骨，什么恶心的东西啊？非常值钱。哎，胖子，这能卖多少？8000哦，北拜。Oh, you've brought in something special.这东西一直在你房间里啊，你是怎样被肚皮遮住看不到、哦啊、不会吧，最后一个女儿来了，我还没准备好哎、欸。耶、yeah, 窗户怎么不会破啊？靠，不要啊，靠，你们不会啊。吹啦！安坐啦！来！Why are you doing this？ 我在吹，你会惊寒哟？寒到倒去啊 ！Why would you do this？ 还敢问？你们母女四人不停的残害我的小三跟老婆，我只是在保护我下半生的幸福啊 ！It's so cold。寒啊！Don't you love me？ 不，我比较喜欢另一个地方的你们。No, God, please, no, no！ 哈哈 ，Don't wanna die！ 啊，怎么你们姐妹坏掉的样子都一样？你看是不是同一个妈生的？很像哎。No! How much blood and sweat do you think it took to raise those daughters? 那你以为我养我左右手就容易吗 ？Impossible debt.
the entire bloodline of House. 怎样？不然要我跟你生一个吗 ？Oh my！ 那个，哦，我不是，哎，不是，不是，我开玩笑的，不要生气呀、啊。夫人在楼下跟我追了你死我活，然后你在这边睡。夫人不要嘛，夫人不要追这么紧嘛。哎、欸，夫人哦，我们真的不合适啊，我们的身高差很多，动作做不到啊，这样不好睡啊。睡，睡你妈个头！哦哎呀，哇，太急啊！耶、yeah. ，Okay, I should be able to get out with these. 愤怒面具，二脸啊！所以这个是喜悦，愤怒。我先走了哈，夫人，不要太想我哎。哦 ，What the fuck？难道要跟夫人正面对决了吗？呀、yeah! ！这是传说中的那一把匕首。只是捅一下而已，你要变出多少东西啊？哇！啊，现出原形了！这已经不是身高差的问题了，根本就是物种问题了。我们要当龙骑士啊！啊！那我干嘛这边乖乖等他抓？医生！啊，好高啊！啊，回去！我靠！疯婆娘！疯婆娘！哪里幸运啊？卸个妆还变物种？哎，桃心多啊！哇，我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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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吓死我！这是领导呢，富人的领导呢！我靠！哎，我快追到他的屁股了！哎，我靠，那什么鬼？他中！喂！我靠！这是怎样啊？为什么他也可以放火行啊？回去躲啊！喂！哎呀，你怎弄着头啊？哎，送！哎！哎呀！呀！哎、啊，无亲戚啊啦！你快过来！哇，真的起笑嘞！中！中！哈哈！你怎一刀啊？威恩呐！白色的要不要了？哈哈！中！喂，走走走走走！喂！哦！跳！
你们不要靠我这么近啊！我靠 ！Show me your terror！ 鬼机斗，鬼机斗！哇！走！靠，这边也太窄了吧！夫人也要坏掉了吗？然后他就死掉了。难怪全世界的医生都要追在你屁股后面，说好大，好大。How dare you？ 夫人。No place left to run。你确定吗？那为什么你不进来？怀疑吗？射在脸上。No！